加油哦！好，下一块，最后一块了啊！太棒了，记得按铃哦。香不香？嗯，香吗？在二嫂那里。对啊，二嫂上次给了一碗扣肉，还有一个鸡。扣肉吃完了，好好吃啊！好好吃啊！不要插到衣服上。妈妈煮的这么好吃。你看阿娘的鸡好吃，下次要不阿娘要哦。好。那你要带那个去基地去玩不？带就带。带他去游泳好不好？你的眼睛为什么有眼泪呢？他一个人去。是不是上火了、啊、我估计是眼屎多、嗯、闭眼睛闭眼睛啊！吃完饭再洗脸啊、哦！要多喝凉茶、嗯、天气热什么鬼都来了，去外面动都不想动。好吃吗？肚子饿了是吗？我还没煮着菜，老是在粘菜吃。那学校饿了是吗？廖辉今天来尿不是吗？今天早上尿裤子是吗？刚好摸弄弄摸到你裤子都湿了。昨晚上睡觉前喝了一杯凉茶，半夜我叫了起来尿了一次了，谁知道早上又尿一次。早上又尿尿是吗？哦、小口一点，我、哦、有那么大块肉。吃那么大口干嘛？又来。加水去。你不嚼一下吗？你给我嚼一下，给嚼一下啊！吃一口青菜啊，吃一口黄瓜，一起嚼进去，嚼好香的，嗯，嚼好脆的。阿婆种了黄瓜不？你看，爸爸嚼一下，脆吗？吃饭要吧唧嘴才香是吗？人家吃饭不给吧唧嘴，爸爸吃饭吧唧嘴是吗？我要三个食物一起吃。嗯，嗯，你干嘛这样拿勺子的？拿筷子哦，小口一点呐、啊！哟、吃慢一点，不要吃那么急啊！你们干嘛不吃大腿呢？个个都在啃鸡翅。吃个冬瓜啊！冬什么瓜？节瓜。节瓜啊！那它有皮，不能吃啊！你不吃皮啊？吃肉。我不吃肉瓜。这个好脆。挑食，阿婆种的黄瓜。我不吃，表妹全部吃完了。不吃黄瓜也要吃。嗯，爸爸给你夹一点好不好？他不吃蒜米的，你要帮他把蒜米挑出来。这么犟的、啊？嗯，一丁点他都不吃。跟我小时候一样，香菜不吃，蒜米不吃，苦瓜不吃。好了啊，吃完他先。那你苦瓜现在不是吃吗？小时候不吃，长大都吃了。以前哥哥也不吃苦瓜了，上次我煮了，可能那个苦瓜不苦，他又喜欢吃了。妈妈吃个鸡腿啊！我给妈妈比。吃腿。那吃个腿，吃个大大的腿。好不好？那爸爸帮你吃小小的，吃个大的。我要小的，小的不好吃的，小的肉没有大的肉好吃。那有那个皮那么脆，你还不吃？试一下，跟刚才这个鸡头那个皮是一样的。你试一口，你吃一口。
好像呢，酱货真的是个酱货，一丁点肥的他都不吃，一丁点皮他都不吃。嗯，好了，我们也不要。怎么这里的切切切的？嗯，那我不切一下，等下你不好咬断了。你不要用你的左边牙齿咬啊！你那边左边的牙齿都崩了，等下一塞东西进去又很痛。来插这里，手插这里，试着刮看一下。这也是我妈种的节瓜。你妈？你外婆？哪是你妈？你阿婆。你怎么知道阿婆？好干，哦，跟我好干。妈妈的妈妈叫什么？那你自己想啊。你自己不会，你就反问我是吗？真的很累。你看你吃饭好累的样子，老是撑腮。撑什么腮？嗯，哥哥就是肉食动物。嗯。吃一堆的肉，然后吃不下饭，然后弟弟就专门吃白饭。哎呀，这个你也吃个短吧。他要吃胸脯肉是吗？我最肥皮都不想吃。你小时候很喜欢吃皮的，怎么越大越不喜欢吃皮了？大。小时候还跟姑婆抢皮吃呢。长大不要吃，长大不要吃，长小要吃。长小还有长小的。妈，你那种儿童脸要肥了。上火了，这天上火了。等你长大，我们就老了，慢慢变老。一眨眼就多少岁？你爹怎么来得及潇洒？你也变老了一点。嗯，你爸现在就老了，头发都白了。嗯。都有这么多白头发了。你有那么多爸爸就挂球了。什么挂球？你可千万别长那么多钱嘛，你慢一点吧。慢什么慢？给爸爸挣多一点钱给你呀，好不好？好的。嗯。你长高一点可以，长胖一点可以。骨头是这样的，长胖了也可以啊。嗯。长像肉肉直那样啊。